搜寻分享，有2000多个频道，搜寻分享1.9万部影片，搜寻白杨圣庙，22个频道，搜寻4K， 非常清晰的画面的影片，66万部影片11万个频道高画质的影片频道已经这么多了。现在2021年，中华民国110年，今年9月15号，搜寻有声书，就是有井字号可以搜寻。有声书已经这么多影片5785部影片，147个频道是有声书的频道这样我们善用这个标签有声书，善用4K，善用白杨圣庙，善用分享。